我们俩是必须要得到孩子们的祝福。你有信心吗？有。你总是在我想不开的时候，有办法安慰我。哎，没关系，有我在你身边呢，天天给你打气儿。<笑>我不能欺骗自己。 我也是爱苏青言。咱们俩出去走走。好了好了，有我呢，我帮你啊，我永远都帮你啊。你没看院里那些人啊，都拿白眼珠子瞧你呢。啊，是吗？哎，我还不知道呢，还有人能拿白眼珠子瞧人呢。<笑>行，那就让他们瞧瞧吧。你看你又客气了。 你要再跟我这样，我也拿白眼珠子看你了啊！苏晴，我们家的事儿老是麻烦你。哎，咱们俩都快成一家人了，你怎么还跟我说这种话呢？ 上门女婿啊！不愿意就算了。愿意？没说不愿意啊，当然愿意。就好了。你们放心吧，这事交给我，我去告诉小婉，让小婉劝她。<笑>那你刚才是考验我呢？ 你就知道吗？不会随便冤枉我的。我生气可不是假的。啊，对对对，那是，这事都是我的错。搁谁都得生气，是我不好。我上门，啊，我向你正式道歉。哎，你说，你和秋山，一个演虞姬，一个演爸爸，母子。 这种传奇的事情，在你们梨园界也少见了。那这戏我可更得参与。哎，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没给秋云他们去做饭呢？田娟说要带他们出去吃饭。哦，所以我就有口福了。哎，妈是个追求完美的人，我得听她的。 行，那你就听他的吧，啊！来回跑的，你不嫌累？不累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巴不得天天让你在我眼前，我天天都陪着你，我就喜欢这种感觉。